喊人了，驼背在这里啊！驼背来了吗？来了吗？这还用去找吗？吹皮喊人，快点喊来打一架，快投拳！那边的已经上来了啊，那边的已经上来了。吹皮，快点抢占地盘，为了我而战，快点！左勾拳，右勾拳，快点！我看好你，吹皮。你没牙，无牙怪，你这是个无牙怪。呦，晃了一匹，呦，你看这个才是只老猴子啊，这个才是只老猴子。你的棍子呢？你赢了，你赢了。你说别让我打架了。哎，你先去打架嘛，你把架打完再来吃好不好？哎呦，你们是饿了你们？老姐，哎呦，喊人，他们在喊人。看到尾巴没？看到尾巴没有？看到尾巴没有？啊，这就是信号啊！你给我攻，你给我上！哎，他们的尾巴就会这样摇啊，这样摇，就是咱们平时所说的摇人。哎，滑地上来了嘛？滑地上来了，滑地在那里，你别打，在那里，滑地在那里。哼哼。啊！你们谁看到阿嘴了？啊！你们谁看到阿嘴？喜不喜欢你？喜不喜欢你？不能抢嘛，你就这样拿嘛，对吗？你看那个笨蛋，一拿全部闪了。去推这上面去了，去了打不过驼背的。哎，这个小子加入驼背群啦！我们前2年看到那只公猴，它加入驼背啦。它在压，你看它压缺的，缺的上去了。蓝宝，我们已经上来了，来。哦，前2天我们看到那只公猴，是加入驼背了吗？它就在驼背边上，还有大华。你爹老抠，你一把你抢了这么多，等一下吧，袋子给我，我不要你了。你看这个嬉皮笑脸，这是驼背群边上的超级边上的一个打手啊！哎呀，对了，快点，阿嘴来了，你吃的什么阿嘴？啊？你的奶我搞忘记买了，等一下我下去跑第2趟的时候买，好吧？大嘴来了，来阿嘴。啊？芒果哎！我完了，天，你这个芒果你不吃啊你们？我辛苦一把屎一把尿的背上来。哎呦，他怕谁？哦 ，C 罗，我是说 C 罗上。你怎么窝你恨呢？你撵自己猴子干嘛？你要去冲区的嘛，区在上面嘛。我是说谁来大牙那个大腿呲着牙嘞。吓一跳。
哎，你要说 C 疯子，不要说罗疯子哦，麻烦我也姓罗啊。你们要说 C 疯子，不要说罗疯子。天，我给他芒果，他来扔了。天菩萨，你看人家都吃的，为什么他们不吃？他是不是忙着打架？现在哪里还有小台芒卖？小台芒已经下架了，好不好？我心爱走了，我的心碎了。哎呦妈呀！我的个天！哎呀妈，咋能这样呢？人家现在有事情，是吧？人家大嘴是大将，所以人家现在要把地盘先稳住。确切的还在这里啊，确切的还在这里，他先把地盘先稳住，是吧？稳住了以后嘛，再吃嘛，吃香的喝辣的嘛。这是以前的熊熊的老婆。哎，你是谁家的啊？你会过来要吃的你？等一下，我拿。哦，先给他吃。哦，哎，快下去捡，给他看到了。我是你的宝宝。被打了一下，这是大嘴的老婆退了，这是你的儿媳妇啊，你的儿媳妇，这个是大嘴的儿子啊，这也是大嘴的儿子，后面那个不知道是女儿还是儿子啊，丑啊，他叫小师妹啊，他叫小师妹，大嘴是猴王吗？大嘴不是猴王。来，翠小仔过来，转过来，来，不能抢他的。重新排一个。我觉得你们要这个蹄子你们给头大留一点点。可以了，你吃了好多了，你吃一个芒果你马上又塞着这么多葡萄，可以了。会不会是饿的？好。好，我们上去，驼背的应该差不多上来了，快上来，上来。哦，上来了。喂完了面包，喂完了。他们知道我这个书包里有好吃的啊？拉拉链这个东西在下面吗？哪一个？熊胖子？没看到。这驼背的他刚刚压上来，缺的在那里。刚刚差一点奶片被偷走了，被我抢回来了。奶片？哎，那个就拿给他们吃了嘛，面包就拿给他们吃了，就放在地上给他们拿吧。你跳到里面？没有，刚刚就是忘记了嘛，他们没提醒我，等会儿我下去的时候买。你出来，你怎么会坐在箱子里面？